哇，21万积分啊！Hello，Hello， 大家好，我是 BAY 阿贝，欢迎来到阿贝的《孤勇者传说》。大家晚上好，神奇买家也来了，太扯了。那今天呢，这期影片我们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打这个跨服战，然后去如何快速的去刷这个积分，给大家看一下，已经300多K 了。小泡芙我已经测试完了，光明之子有吃 BOSS 伤有，因为我刚刚也特别去刷了实测之后，我刚刚打完也发现是有的，是有吃 BOSS 伤的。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一直有人说没有吃 BOSS 伤。 OK，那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打这个光明之子的配置哦，基本上我会把这个生命啊还有抗爆啊全部洗过去我们的这个双剑连接，这样打起来效益会比较高。然后天赋呢可以去把这个疾风连弹点出来，甚至呢也可以去把这个蓄势待发点出来哦，来增加我们最终的一个输出还有这个时间压缩。战士的话就只要点出这个蓄势待发还有我们的时间压缩，这两个对战士比较有用。那弩手的话先点这个疾风连弹，然后再去点这个蓄势待发跟这个时间压缩。好，背饰化形的部分也要换上我们的青山入射。那还有这个坐骑啦，坐骑我没有输出类型的坐骑，对，非常可悲。如果你们有云啊或者有这个飞剑啊，换上来都是蛮不错的。那至于说与狮同行的话就没那么好了，因为要抽到双分身才会有用哦。OK， 那神器的部分呢，最好就是带上镰刀，其他如果没有的话都也差不太多，所以随便带就可以了。好，接下来我们来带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技能配置的部分。那我这边推荐要带一个闪电啦。那有人会问说，哎，啊，光明之子不是不会反击吗？不会打人，为什么要带闪电？最主要是因为怕被人家 PK 啦。如果你有带第一个闪电的话，至少 PK 还有这个反击的余地啦。那据说这个血量够高的话，可以来带这个百斩千锁，然后分身必带，再来狂风过境，还有烟雾弹，哦，这几个都必带的。然后再来同伴的部分呢，我们也是以这个输出为主哦，可以去带鸟、龙，然后这个红蛟，还有我们的这个茄子可以去带这个啦。但茄子的话打 BOSS 没有这个减伤，所以基本上带茄子应该是蛮不错的。OK， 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这边也可以带这个减 CD 啦，减 CD 的话感觉是蛮不错的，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更快去招出这个分身啦。好，这边给大家做个参考。好，再来我们的这个遗物的部分。遗物的部分呢，这边可以去带这个星罗雕像啦。哦，也可以去带这个时光雕像。主要呢就看说你的血量多不多，血量够多带星罗，血量不够多就带这个时光雕像。那至于说这个血量到底够不够呢，可以这样去做一个计算。例如说我们就用现在的最终生命D8224，然后乘以 0.05，不对 ,005, 然后去除以你的最终攻击444。所以我的百斩千锁能为我带来 20% 的攻击加成。那对我来说其实 20% 攻击加成，那烟雾弹的话会比较强。因为烟雾弹是 30% 嘛，对不对 ?30% 肯定会比 20% 强的嘛。所以呢我的话就比较适合去带我的这个时光雕像哦。好啦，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准备出发啦 ,Go Go! 那基本上这个东西全少了吧，因为非常便宜啊，我们这一场这样直接刷下来，这个积分都直接破表的啊。来，直接把它全部买起来，买好买满。那下面的话呢，优先来买这个百斩千锁，那剩余的部分可以去买这个赋能齿轮加上神威锤哦。好，那我们就出发了 ,Go Go! 那职业的部分呢，推荐选这个驱魔师，然后在周日的晚上8点哦，可以去打这个光明之子。我们现在去这个十四符吧，来去刷一下。那你攻击越高，你刷的速度就会越快。完了，有这里，出发、啊。那我们进来一场呢，就是每天有免费的。如果你进来超过一场就必须要花这一千块的一千钻啊，所以也不是很贵，进来刷都是非常划算的。
那我们好像只要去打掉 BOSS 的一条血，就可以去获得到10000的积分啦。我目前看起来都是这个样子。哎，那我不太确定它这个确切的一个算法了，所以我们尽量输出打得越高越好，越快把这个 BOSS 干掉越好，然后就可以去拿到这个10000的积分了。为什么你一条是50000那么爽？为什么？我看一下，我看一下哦。我一条是10000啊，而且还被人家堵了。不要在那边打人啊，大家开开心心的。天哪，这个就是互相大家一起赚的东西，在这边打人干嘛啊？什么什么什么攻读生啊，很无言呢、欸，快跑哦！那我们要等这个左边看有没有血条跑出来。为什么你打一条血是50000啊？自己打一条哦，你有可能。可能别人已经摸走了，是不是？就是可能我没有打到完整的，可能打到一半就被人家干掉了，这样子吗？哎、欸、靠，怎么死人嘛？太快了吧！我们点这左下角传送就可以直接切那个地图出来了，哇，超快的啦！怎样啊？怎么 BOSS 才刚出来就没了？快跑快跑快跑！你哇，不要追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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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干嘛、啊？所以就是还是要带个无敌啦，至少要防一下打架，感觉缴械也要带一下哎、欸。真的很无言，还手撕哎、欸，天哪，超级无言，超级无言。那我们等那个 BOSS 出来吧，我们就在这边等就好了。哎、欸，我这样其实已经是花200钻了，我等下去就花了。现在没有看到 BOSS， 我们就先不要传送吧，不然等一下又有人来干我们了。感觉缴械也要带哎、欸，去防那些有人在那边故意打你的人。赶快冲过来，有了。然后我这个不知道怎么设定到延迟了，一般是不要设定，赶快设一设就好了。感觉缴械还是需要带一下、啊，不然打架就没办法打了。有些人会故意针对要来打的，感觉缴械把它带上来的话呢，那就不要带这狂风过境了，其实也没有差多少，对不对？就差一点点而已。哦，我现在差不多30几秒就可以把一只 BOSS 打死了，我看多少积分。我感觉我要被干了，10000而已，10000积分，跑远一点，跑远一点，保持移动 ，keep moving，keep moving。那如果我们要带缴械的话，那无敌呢就是 0.5 秒，然后缴械的话要射出来就是差不多3秒，3秒的时候射缴械，然后 0.5 秒开套。你在等我，等我什么？不要干我啦！对不对？大家互相刷积分，刷多爽！哇靠，又来了！哎呦，快跑、哦！又来了，在那边！快快快快快！你们为什么不去把 BOSS 抢回来啊？在这边打人干嘛、啊？快去把 BOSS 抢回来啊！感觉要去别服了，这一服都在乱打人。快快快快快，看有没有 BOSS 可以抢。噔噔噔噔噔，欸，他们都没有去抢 BOSS 是哪一招？不会 BOSS 都被打到别服去了吧？所以没有看到。我刷完就会回去刷御敌。等一下，没有看到，没有看到人呢、欸，没有看到 BOSS 可以打了，感觉都是我八点的时候刷最多，八点的时候好像刷了二十几万，结果现在都没有 BOSS 可以打了，这场都没有 BOSS 可以打，还一直被杀，太无情了，太无情了。嗨，鬼鬼，好久不见，我们的阿志呢？好久没看到阿志啦，哎、欸，都没有 BOSS 可以打了哎、欸，去97服。OK， 感觉这边完蛋了，这边也没在抢 BOSS 啊，完蛋了！有，来，哦，这里 BOSS 很多，有了。Yo， Mr. Bay， Hi， Konnichiwa。来了，BOSS 转起来，
我现在少带了一招加攻击的，少带两招啦。我这边还是有带防一下这个 PK， 所以带了这个闪电，然后加上缴械。不过打的也是蛮快的，其实。我这边直接双分身暴打一波，结束。好嘞。哦，五万欸，哇，我这是五万欸，跟鬼一样欸。哇，我这是打五万欸，好肥哦，吼，哇，超肥的，肥烂肥烂肥烂，太爽啦，太舒服啦，对对对对，没人抢啦，没有大佬抢。如你要打到完整的一条血才有五万，如果你打到一半 ，boss 就已经死掉了，那就只有一万，好像是这个样子。现在看起来是这个样子。来，哇，像这个就只有一万。来，再来，这边已经好多人了，我们到旁边去。来了。八点准时最好。对啦，还要选对伺服器啦。你要选错伺服器，没人打的话，还是挺尴尬的。哎，现在看起来很猛啊，舒服，爽，赚一波积分。感觉这只是五万的哦。五万，靠，也要一万。哎、欸，刚好在我旁边，刚好在我旁边，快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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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刚一次十分钟就二十五万了，太爽了吧？太爽太爽了！你的钻石应该都可以升到羽毛了吧？乱讲，差远了。主播技能爆伤哪里可以用得到？嗯，技能爆伤的话，最主要来源是在天赋背射天赋里面可以点，然后还有腐蚀里面的腐蚀罪哦，也可以去撑这个爆伤。最主要是这两个地方。那还有的话就是我们的那个武魂里面也有。Yes, baby。哇哇又有哇，怎么都出现在我面前啊，哒哒哒哒哒，开咒一波光明之子啊！风弩雕像真的洗全脸是最好的吗？你可以去看一下，这边有攻略，有计算的过程，你可以参考一下。看，给你看计算过程好了。那每个人机体不同，如果你是这个，如果以打架来说，可能你痊愈生命不够高，也可以洗这个痊愈生命，或者痊愈攻击不够高。痊愈连击呢，是你机体的痊愈攻击跟痊愈生命都足够的情况下，哎，去洗五连是最好。噔噔噔噔噔，啊靠腰啦，又没有，这感觉快打完了。哇哇，亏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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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九万积分了，九万积分了，好肥哦，九万积分啦。对啊，上光不要说上到那个羽毛了啦，光上到莲花二都不知道花多少钱呢，就要花差不多一千万呢，还讲羽毛咧，羽毛再更上去耶。哎、欸、怎么没有看到BOSS， 快抢啊！哎，有了有了，看他们好快哦。对，八戒莲花都不知道花多少了，九百多万，对，就快一千万了。我现在连个边都还摸不到啊，还在想说要拿这个什么羽毛。葫芦到莲花差不多花好像一百万左右吧，哎、欸。后面坐骑不如抽五回，没错。坐骑只有升到莲花，刚上莲花那个 CP 值是最高的，再往上升都不划算了，就不会再花钻石去升坐骑了。上到莲花之后，来个五万吧，
哦，没有，没有五万。哇！哦，派狼来啊！快飞哦！他们干！他们好佛心哦，他们没打我哎。这是哪一服的人？真好，好像九十几服的。哦，打起来，打起来！我现在感觉需要去杀三个人，加个三分钟。可去杀人的话，我就会被通气。不过时间快到，还是要去杀一下。哦，双分身直接暴打一波 ，easy。看一下，看一下，怎么又加一万啊？又有啊！我现在还有三分钟的时间可以打，注意一下时间。哇，这一场又可以刷十几万了，舒服。这样以后甚至都可以不用进来了。有啦，每日任务的话还是需要把它解完啦、啊。如果我是带全攻击的技能，效率会再更高。但没办法，有时候就怕遇到有人来乱，还是得做一点防御啊。那我全部带攻击其实也快没多少啦，就快没几秒了。去做个人好了，去刷个增加一下这个时间。以后就不用每周那么辛苦了。What is the best class for the late game? Crossbow for PVE, 然后 Warrior and Mage for PVP。看你需要什么。哎。怎么没人可以打了？人呢？来这里，在这里。Nothing. You can subscribe this channel. I will send guide, some guide for you. 哇，这个超强的啦！我直接被他秒杀了。他叫什么名字啊？超强超强超强，要花200钻了，又被勒索了，被勒索200钻。我来看一下这边有没有 boss 可以打，还没有，还没有 boss 可以打，刷一下吧，刷一下 boss。I've already subscribed and like your video. Are you serious? OK 。为什么我的光明之子都打不死？那代表说你的配置是有问题的哦，你的输出是有问题的、啊。通常打不死就是你输出不够啊。像我差不多三十几秒就可以把一只 boss 给打死了。对，无敌感觉还是要带、欸，打架的时候还是……哦呦呦呦，有 boss 来，还是要防一下啦，防一下被人家打、啊。毕竟不是每个人都吃素的，对不对？哎、欸，不是每个人都吃素的啊，该防的还是要防啊，对不对？就像平常，虽然说你很有把握，可以就是哎、欸、突然就中断，对不对？但你也难免就说有时候会有一些意外。张炳仁要带，他是有吃 BOSS 伤的啦，我这样测下来是有啊，因为我之前没有特别去洗那个武魂的时候呢。我是要花比较多时间才能打完的，我是差不多快要打到一分钟才打完，但我现在刚把它全部洗成 BOSS 伤是不用了，四十秒就打完了，三十几秒就打完了，是很有感的哦，是很有感的提升啊。那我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之前不知道怎么一直传有人说 BOSS 不吃 BOSS 伤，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哦 ，130K 了。可是又没 boss 可以打了，有来来，哇，他们速度超快的啦！为什么你打一只王才一万，打一只王一万跟一只王
一只王五万好像取决于说你的 boss 在你打的过程中有没有被打死。例如说像我现在其实还在打嘛，但外面的 boss 搞不好已经死掉了，他没血了，被人家打完了。那这样的情况下呢，就只有一万。如果你打到完，然后 boss 还在的话，那你好像就可以去获得到五万的这个积分。但我其实不是很确定说他那五万跟一万是怎么判定的。那知道的观众呢，欢迎在下方的留言板留言来跟阿贝做一个分享。哦，刚刚就是一万而已了。欸，他是不是追着我打，这不是同一个人啊？嘎吉狼啊，完了，这太慢喷了。啪，感觉好像这一服比较有人在抢啊。我们再去逛一次 ,go go! 噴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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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噴，来个 boss 让我打，来个 boss 让我打啊！分身的话，感觉也不能，也可能要设定一下延迟，但没办法。你分身如果设定延迟的话，那你打这个 boss 的效益就会变得低蛮多的。不然，其实这个分身的效益可以把它设定在这个喷完缴械之后。例如说，我两秒喷缴械嘛，那分身最好就是三秒的时候再招会比较好。重打的总积分会重新算吗？会，他的那个积分的排行榜就是取最高的，你最高的一次，不能全部加起来，没有全部加起来。但我们获取的积分是可以累加的，就是我们的获取到的这个兑换的一个能够去兑换道具的这个积分啊，是可以叠加上去的。还在水啊？对，哇，五万，哇，这次打到五万哦，好肥哦。你吃好饱，你跟腾腾在吃是不是？你跟腾腾在吃。哎呀，真搞笑！看一下有没有 boss， 怎么都没有 boss 啊？快去打一下 boss 了吧！哦，吃拉面哦！啊，当然，我觉得是吃拉面，不然是吃什么呢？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呢？对，哪那么多东西可以？趁现在好像没有人，我们可以去杀三个人吗？去拿一下这个加三分钟。欸，有人来，又来了，他又来了，是不是？就是刚刚那个，我这次有进化喽，两秒喷缴械。哦，干，他是反击的。好啦，好，那我们今天呢这一集的影片的分享就到这边，感谢各位的收看。那祝大家呢都可以去拿到这个很高很高的一个积分啊。